老爸，我不想上学了。不想上学了？你想干啥？世界那么大，我想去看看。哦，想去看看。好啊，爸爸瞒住你，说吧，想去哪儿？北京、上海、广州，随你挑。真的呀，老爸，你太好了。好什么好？说吧，想去哪儿？那我先去北京吧。中，我等会儿给恁表舅打个电话，让他去接你。俺表舅也在北京吗？对，他在北京八达岭长城贴瓷砖，正好缺个货回来。啊，那我不去了。不去啦？不去给我好好上学，你个土崽子！不是，关键我一上课，老师提不起劲儿。咋提不起劲儿？老师讲的不好，还是你不愿学啊？俺老师光缺小毛。缺小毛？比方说，今天上午老师上课说，这一节课我们要讲自由落体哈，把我高兴坏了。那一会儿我也不困了，谁知道听了半天才听懂是自由落体，把我气坏了。我死你个蛋子的孩儿，不好好听讲。